好，各位同学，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第二段的第三部分。环堵萧然，不避风日，短河穿节，单瓢履空，燕如也。常著文章之余，颇事己志，忘怀得失，以此至终。环呢，就是四周的意思。堵呢，指墙壁。萧然是空荡荡的样子。空荡荡的样子，还记得这个然是形容词余尾，要翻成整的样子啊，它是形容词的余尾。避风日啊，就不能遮蔽。风就是风吹，日就是日晒。短和啊，就短袖的粗布短衣啊，就粗布短衣啊，所以呢，翻译的时候就粗布短衣。穿节啊，穿呢就是破破烂烂啊。粗布短衣破破烂烂的，节呢就缝缝补补。缝缝补补。单这个字念单，这个单呢是盛饭的器具啊，这个瓢呢是盛水的器具啊，所以呢虽然是盛饭的器具，但是这里就当成是饮食啊，饮食履就是常常不足，如果要翻译的话就是。盛饭的器具跟盛水的器具常常空荡荡的，常常是空荡荡的，看大家怎么翻，或饮食常常缺乏，也可以这样翻。即使这样的情境呢，燕如也啊，五柳先生传还是安然自得啊。如是的样子，也呢是句末助词无意。常著文章之余，这个著就是写的意思啊。常常呢写文章，自己娱乐自己啊，自己娱乐。颇就是很，颇是。颇是己志，很能够。是呢是表达的意思，表达。己就是自己，志呢就是指志向。来，忘怀得失，忘呢要翻译成忘记。那怀呢是记得，所以它这个又是偏义副词了忘记一切得失。那这个呢，得失并非偏义副词就是因为它就忘记自己的得到跟失去自己在得到什么，失去什么就忘记自己一切的得失翻译的时候就照翻就好了。以此至终，以呢就是用以此之终，以就是用这样子的方式这样子的生活方式
生活方式。此呢，这样的生活，它是代词啊，用这样子的生活方式，至终就自己呢结束这一生自己就慢慢的度过日子，结束这一生。所以呢，我们可以看环堵萧然是从它注上面来说，不避风日也是短河春节是从它穿衣服来说，单瓢以空从它的食来说，所以食衣住，对不对？可是呢，这三个虽然不好，燕如也，他还是过得非常的好，安然自得的样子。常著文章至于剖示己志，而且呢，常常写文章来表达自己的志向所以他是有志向的然后人生的态度呢，人生态度就忘记自己的一切得失，忘记自己的，以此用这以解错了，用这样子的生活方式来度过这一生结束这一生或度过这一生。OK， 这个是我们这一段的翻译。